好，我们刚刚介绍了小提琴、中提琴跟大提琴，那我们来看看低音大提琴呢，它在这里扮演了什么样的 bass 的作用。好，低音大提琴在这边扮演着 bass， 那我们把它全部合起来，它就会产生非常好的效果，因为里面呢还有旋律，哦，就中提琴跟第二小提琴的旋律，还有副旋律，就是小提琴，那还有另外一个有和声，和声就是由这个大提琴，那还有 bass 就是由低音大提琴，我们听听看它们融合起来的一个效果。好，弦乐就可以融合出很好的一个感觉，所以我们搭上了钢琴的声音以后呢，就会变成这样子。好，我们刚刚听到的是弦乐组的作用，以及弦乐组的功能。那么我们现在来看看，我们在管乐的地方我们做了什么事情呢？首先我们先看木管组，木管组里面的长笛。好，我们听听看长笛它吹奏的东西。好，当我们在用长笛表现音色的时候，表现旋律的时候，我们会让它吹在一个比较高的音域。好，可是呢，当后面长笛是一个副旋律和声的效果，我们就会让它吹比较低的音域。因为音域吹得比较低啊，它想要吹得很强也没有办法，所以很自然的可以弱化它的功能。然后呢，我们又用这个 oboe 吹跟长笛一样的旋律，那两个加在一起，我们听听看。好，我们可以听看啊，从刚刚这个后半段这个地方呢 ，oboe 跟长笛都变成了比较伴奏性质。为什么？因为这个时候，这个单簧管，好，跟八松管呢，尤其是单簧管，我们在这边就增加了一个旋律性的东西。好，所以我们才会去弱化它们的音响。最后再加上八松管，就能够产生这样的效果。
那在这种很比较优美旋律线条里面的歌啊，通常我们会把法国号跟木管组绑在一起，也就是说他们主要这个法国号我们的音色会让它吹比较接近于木管的音色的一个感觉。好，我们听听看，如果说法国号在独奏的时候它所产生的这个音响。好，我们现在听听看法国号。我们注意到这首歌里面呢，法国号都是吹比较高的音域，因为法国号吹比较高的音域的时候，这个音色集中，但是力度上不会非常的强，所以把法国号跟前面四个木管全部组合在一起，就变成这样的效果。所以各位下次啊，要使用木管组的时候，可以加上法国号的音色，并且让法国号吹一个比较木管音色的感觉，这样子它们搭起来呢，就会融合成一个非常好听的音色。